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藏人行政中央电视台本周西藏华语新闻节目。本期的新闻要点有：司政边巴次仁敦促中国在地震后重新考虑西藏的发展政策；司政和议长祝贺麦克约翰逊再次当选美国众议院议长；教育部长出席桑布扎西藏学校第17届校长年会开幕式；安全部长与德国和瑞士支持西藏团体讨论西藏的危急局势；驻台湾代表格桑坚参拜访台湾新任劳动部长洪胜汉；苏格兰议会承认驻伦敦办事处代表在任期内的贡献；第2届藏文数字图书馆联盟会议在达兰萨拉举办；世界各国的流亡藏人为西藏定日地震罹难者祈福。下面请看详细内容。藏人行政中央司政边巴次仁于上周日1月12号发表声明，向西藏日喀则、定日县及周边地区发生7.1级特大地震中罹难和受伤的藏人表达深切的哀悼和慰问，并敦促中国在地震后重新考虑西藏的发展政策。司政在声明中感谢国际社会的支持，以及国际媒体对西藏地震事件的广泛报道，强调了境内藏人在向灾区提供援助方面表现出的韧性，并敦促中国政府确保救灾工作的透明度，允许国际援助进入灾区，并重新考虑可能加剧地震风险的发展政策。声明还呼吁国际媒体在报道西藏相关的新闻中，不要使用中国官方的叙事术语，尊重西藏的历史和文化完整性，并重申了藏人行政中央为捍卫西藏人民权利和尊严所做的承诺。另外，藏人行政中央司政边巴次仁和西藏人民议会议长堪布索南丹培于上周四1月9号致函麦克约翰逊，祝贺他再次当选美国众议院议长。司政和议长在贺函中向议长麦克约翰逊表达了诚挚的祝贺，并称赞美国国会是西藏自由事业的坚定捍卫者。国会两党在过去的数十年里一直为西藏人民提供着坚定的支持。司政和议长都表示，在麦克约翰逊议长的领导下，西藏人民期待在美国的支持下，继续努力在中间道路政策的基础上，通过和谈解决藏中冲突。此外，藏人行政中央教育部长塔兰卓玛于上周五1月10号出席了在达兰萨拉举行的第17届桑布扎西藏学校管理委员会年度校长会议开幕式。塔兰卓玛部长在开幕式上发表讲话时，强调了藏人学生随着年级的提高，语言能力逐渐下降的问题。部长承认，保护和推广西藏文化遗产，特别是藏语方面面临着复杂的挑战。为期3天的会议有29名校长参加。会议主要就如何提高学生的藏语水平，以及当前流亡藏人社区的教育体系等问题进行了深入的讨论。与此同时，藏人行政中央安全部长加日卓玛于上周在德国和瑞士访问期间，会见当地支持西藏团体的代表，并就西藏境内的严峻局势等进行了讨论。在佛里德里希脑脉基金会的组织下，加日卓玛部长于1月10号在德国韦斯特尔瓦德与当地支持西藏团体的成员举行了会议，深入讨论了西藏境内的局势等议题。在会议期间，部长还对与会的德国自民党议员桑德拉·韦瑟长期以来坚定不移地支持西藏人民表示了感谢。
该小组的代表在会议上宣布，计划将于今年3月10号在德国各地的500个地点升起西藏国旗，纪念西藏自由抗暴日。在访问法兰克福期间，加日卓玛部长参加了为西藏日喀则定日县及周边地区地震罹难者举办的祈福法会，并在法会结束后会见了法兰克福西藏之家的托桑仁波切。佛里德里希脑脉基金会的卡斯滕克莱因博士和国际声援西藏运动欧洲分部负责人凯穆勒在内的政要。结束对德国的访问活动后，加日卓玛部长于1月12号抵达瑞士日内瓦，期间相续拜会了美国驻联合国人权理事会大使米歇尔·泰勒、国际法院的官员和世界路德宗联合会的领导人。感谢他们为流亡藏人提供的支持。当天下午，加日卓玛部长在驻日内瓦代表赤列去吉的陪同下，参观了日内瓦周末藏语学校，并向学生和家长致辞。此外，藏人行政中央驻台湾代表格桑坚参在办事处工作人员的陪同下，于上周三1月8号前往台湾劳动部拜访新任部长洪胜汉，以示祝贺。在拜访期间，驻台湾代表格桑坚参向洪胜汉部长递交了西藏人民议会的贺函，并代表藏人行政中央致以衷心的祝贺。随后，代表格桑坚参向洪胜汉部长通报了近日在西藏日喀则、定日县及周边地区发生的灾难性地震的相关情况。洪胜汉部长对此向地震中罹难的藏人和灾民表达了哀悼和慰问。当天下午，代表格桑坚参与在台藏人福利协会等非政府团体举行会议，讨论即将到来的西藏自由抗暴日的相关计划。另外，苏格兰议会议员兼跨党派支持西藏小组主席罗斯·格里尔在议会中提出的一项议案中，承认即将离任的藏人行政中央驻伦敦代表索朗次仁在任期内所做的贡献，并欢迎继任代表次仁央金。该议案强调了代表索朗次仁数十年为西藏人民的无私奉献，并赞扬他与苏格兰藏人社区的接触。这项得到9名苏格兰议会议员支持的议案，反映了人们对新任代表次仁央金在接下来的任期内推动苏格兰与西藏继续保持紧密联系的希望。此外，第2届西藏数位图书馆联盟会议于本周三1月15号在印度北部达兰萨拉的帝国高地酒店召开。本次会议由宗教与文化部和瓦德瓦尼人工智能以及莫兰西藏信息技术研究中心联合举办。来自印度各大寺院和文化机构的58名僧尼代表、美国国际开发署官员、莫兰西藏信息技术研究中心和佛教数字资源中心的代表出席了会议。宗教与文化部秘书长顿堆多杰在会议上致辞时，强调了藏文数字图书馆通过对手稿、唐卡和其他文物进行安全的数字存档，在保护西藏文化遗产方面的作用。他重点介绍了司政边巴次仁于2023年11月发起的加强流亡藏人社区文化韧性的计划。美国国际开发署印度分会专案管理专家拉达尼拉·塔库利亚对这一举措表示赞赏，强调寺院是西藏文化真正的守护者，并进一步强调了数字图书馆对未来年轻一代人的重要性。为期2天的会议就藏文数字图书馆项目的进程、预算计划和图书馆的目录系统，以及展示文本数字化和人工智能保存应用的实践课程，以及保存古代文献资料的重要性等议题进行了深入的讨论。请继续收看本期节目的最后一则消息。在西藏日喀则定日县及周边地区，于上周二1月7号发生里氏7.1级强烈地震，造成重大人员伤亡及财产损失的消息传出后，印度、尼泊尔、不丹、澳大利亚、新西兰、
比利时、台湾等世界各地的藏人社区纷纷为罹难者和灾民举办祈福法会和烛光游行。在尼泊尔，藏人行政中央驻尼泊尔办事处于1月11号在甘丹列谢林寺为地震罹难者举办祈福法会。来自尼泊尔各藏人定居点和47个藏人组织及机构的167名代表。驻尼泊尔代表在法会上发言时，强调了全球藏人所体现的团结和同甘共苦之心，呼吁藏人民众在这艰难时期团结一致，共同对抗灾难带来的挑战和困境。同样，印度、不丹、澳大利亚和新西兰的藏人也于本周聚集在所在地的寺院和佛教中心，举行了祈福法会和烛光游行等活动，为126名罹难者祈祷。在比利时，当地藏人协会在安特卫普和布鲁塞尔组织了祈福法会，并取消了西藏安多的农历新年庆祝活动。与此同时，藏人行政中央驻台湾办事处协同台湾国际藏传佛教研究会等团体共同举办祈福法会，为地震罹难者和灾民进行了祈祷。此外，澳大利亚跨党派支持西藏小组于上周五1月10号发表声明，悼念和慰问在西藏日喀则、定日县及周边地区发生的灾难性地震中罹难的藏人和灾民。澳大利亚议会跨党派支持西藏小组联合主席苏珊·丹普曼议员、参议员迪恩·史密斯和参议员芭芭拉·波珀克等成员在声明中对地震中罹难的藏人表示哀悼，并敦促中国政府确保透明度，优先为灾区提供援助，同时不损害藏人的权利和传统习俗。在另一份声明中，澳洲麦克拉选区的联邦议员、长期支持西藏自由事业的索菲·斯坎普斯博士呼吁澳大利亚政府对西藏的地震作出紧急回应，并敦促中国政府公开分享灾区信息，以便为当地藏人民众提供有效的国际援助。观众朋友们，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欲了解更多有关西藏境内外的讯息，请登录屏幕下方的网址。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会。